还有很多人睡觉的时候会打鼾，但是千万要小心。最新的研究发现，如果你长期睡梦当中都会打鼾，未来罹患脑癌的风险竟然是平常人的1.47倍。那么医生也特别提醒，如果睡觉会停止呼吸，甚至是鼾声太大声，都要赶快就医。打呼看起来睡得好像很香甜，但根据研究发现，打呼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，除了会影响到睡眠品质之外，还会造成脑部缺氧。一旦脑缺氧，免疫功能也会跟着下降，正好提供了癌细胞最佳的生长环境，导致肿瘤形成的过程当中，身体缺乏了足够的抵抗力来消除癌细胞。而调查中更显示，有呼吸睡眠中止症的成年人，每1万人就有2.96人会罹患恶性脑癌，明显较对照组的1.66人还要高出很多。免呼吸中止的患者，未来会得到恶性脑癌的机会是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患者的1.47倍，也就是多出了47%。医生就提醒，有呼吸停止的情形，而且每次呼吸中断达10秒，就应该要到医院的睡眠中心来做检查，早点治疗。记者邱尔梁中豪台北报道。